机械外骨骼 （Powered Exoskeleton） 又称为动力外骨骼或强化服，是一种可以穿戴在人体外部的穿戴式机器人。简单来说，它就像是现实版的钢铁人盔甲，结合了人体的智能与机械的动力。它透过感测器侦测使用者的动作意图，再由马达、液压或气压系统提供额外的力量，辅助人类完成原本难以达成或是会造成身体负担的动作。核心组件与工作原理。机械外骨骼的运作涉及多个高科技领域的结合。骨架结构通常由轻质但强韧的材料制成，如铝合金、碳纤维，模拟人类的骨骼与关节。感测系统利用压力感测器或肌电感测器 （EMG） 捕捉使用者的肌肉讯号，判断你下一步想往哪走或搬多重。动力系统直航器，这是外骨骼的肌肉，通常是马达或液压缸，提供推动力。控制系统微处理器大脑会快速计算感测数据，确保机械动作与人体动作同步，避免人机打架。主要应用领域。目前的机械外骨骼主要分为3大应用方向。医疗康复 （Medical Rehabilitation）， 这是目前最普及的领域。辅助行走，帮助下半身瘫痪、脊髓损伤或中风患者重新站立与行走。物理治疗，协助患者进行精准、重复的复健动作，加速神经与肌肉的恢复。工业与物流 （Industrial 与 Logistics）， 旨在减少职业伤害并提升效率。负重辅助，帮助仓储人员搬运重物，减轻腰部与背部的压力。长时固定，帮助汽车装配线工人维持长时间举手或深蹲的姿势，支撑四肢重量。军事用途 military， 提升士兵的单兵战斗与后勤能力。长途行军，让士兵背负重达50公斤以上的装备，却能像没背东西一样长时间行走。战地救援，让单兵有能力搬运伤员或重型机具。现有的挑战。虽然听起来很完美，但目前外骨骼普及化仍有几个瓶颈。能源供给，高能量密度的电池通常很重，续航力不足是最大问题。重量与体积，虽然能增强力量，但装备本身的重量有时会降低灵活性。造价高昂，一套医疗级外骨骼动辄数万甚至10万美金，非一般家庭能负担。人机协同，如何做到完全无感的动作延迟 latency 仍是技术难点。学习提示与小挑战。学习提示，区分主动式与被动式。主动式 active， 有马达、电池，能主动发力。被动式 passive， 没有动力，靠弹簧或液压来平衡重量，类似减震器，构造较简单。小挑战，如果你要为一位长期需要站立修剪树木的园丁设计一个简单的外骨骼，你认为重点应该放在辅助身体的哪一个部位？是膝盖、肩膀还是脚踝？参考思考。重点应放在肩膀与手臂，减轻长时间举起剪刀的负担，以及腰部、背部，维持站立姿势。目前的工业外骨骼中，
这类产品通常被称为上肢支撑外骨骼。